李大道重庆坦白，我是欧重庆。今天我们邀请到两岸三地最负盛名的总编辑，他是郭一鸣，郭总编。郭总编好，你好，欧教授。是我们邀请郭总编来特别来谈啊，同样是媒体人的金普聪，他加入了侯友宜的团队。我们先讲民调这个议题啊，民调这个侯友宜老是被压在第三，您认为金普聪真的有办法把他救到第二或第一吗？郭总编。欧教授，金普聪过去的往绩就曾经扶助马英九打了几次的选战，我粗略算打了2次市长选举，赢了。打了一次国民党的主席也赢了，打了2次台湾的大位都赢了。在这个大位的过程中呢，他对于利用媒体的手法，这个应该说是非常的娴熟啊，驾驭媒体，利用媒体，来打舆论战，这个应该说是非常娴熟，有往迹可循啊。我们在香港这个赌马，经常要看那往迹如何啊，让他能不能够跑得出。那么这个呢，他往迹是优先的。另外一个呢？现在呢，侯友宜的名望是跌到了，应该说是非常低的一个情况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其实对他是有利的，因为低了，他要找一些操作，通过一些操作以后，本身他要拉抬比较，应该说难度相对要轻一些。更重要的一点就是，金溥聪他的这个加盟能够让这个蓝营的支持是，因为侯友宜的问题是。他被征召以后，蓝营的支持者并没有集结到侯友宜的旗下，而金溥聪的加入就能够，他事实上金溥聪就代表马英九，就代表蓝营的所谓的主流派，因此原先在对侯友宜没有信心，甚至对侯友宜有些这个认为他可能迟早会被换掉的一些没有信心啊，或者反对他的人，这个时候他会重新回到来，光是蓝营本身支持者这个。就足以把侯友宜的名望呢提高，这一点呢，我觉得尽管可能啊，这个绿营啊，这个蔡英文那个，赖清德他可能会操作这个名望，但是总体来说啊，还是可以感觉到啊，侯友宜的名望，我相信在短期内会有一个明显的反弹的这样一个趋势，欧教授。那我们为了这个稍微深入了解呢，我们再追问郭总编几个问题。因为过去啊，他辅佐的就是马英九，马英九可是哈佛的博士，而且人又长得潇洒，英语说得好，国语呢那更是不在话下。同时呢，当时的形象他可是叫众望所归，翩翩君子，很多马粉都在。所以当时候他这5场选举操的可是顺风牌。那么现在的问题不一样了。现在侯友宜是跌到谷底，而且呢被说成是草包，并且呢确实他连国语啊都没有办法说得非常的字正腔圆，更别说啊这侯友宜被这个彭文正媒体人啊被彭教授嘲笑说他连 A 到 Z 啊4种写法可能都写不全，这种局面呢对比起来可真不一样。您认为在这么悬殊的不同的品牌，或者说不同的选举人，而且差异如此之大，并且状况如此的高下有别，您还认为金溥聪出手真的可以有效的把蓝军所有力量给集结回来吗？郭总编。我知道您说的非常有道理，我非常同意。就两个人风格截然不同，两个是。人的那种出手啊、风这个办法呀、等等，也都思路啊，也都截然不同。您说的非常这个有道理，但这是么呢，感觉也可以，我们也可以就换一种角度来讲，他们两个人恰恰可以互补，就是因为侯友宜他过去打的选战，他打在新北打选战的时候，他打的就是普罗大众，就是基层的比较多，这个他拿手。他的语言、他的风格，包括他的形象，正如你想的，他跟马英九，他完全是两个人，那完全不一样。但是副小，这个在蓝营的支持的阵营里面呢，也有相当一部分是社会的精英，就是他们从心里，他可能有点看不起侯友宜，你算老几是吧？这过去的这个情况，但是有了金溥聪就不一样了。你看金溥聪，也就是马英九为金溥聪站队。为金溥聪这个加分，那么这个时候他就可以号召了。所以两个人呢，我觉得有他互补的这个因素。如果两个人合作的好的话，那就有互补，产生一加一大于二。当然，您说的我也非常同意。如果搞不好两个人个性都很强，都想要这个
都要话事，你说的我不听，我说的你不听，那两个人就火上撞地球，火上撞地球，最后就是大家一拍两散，那个就不好了啊。我们知道，在2014年啊，当时柯文哲出来以后，那整个马英九当时又遇到相关的什么马王战争的好几个风暴，最后呢，在《天下》杂志这个高希均这个高总编辑啊，他的整个评量之下，告诉马英九说，他现在的当时候的民调呢是无量下跌。那么此后金溥聪呢，也就拿整个局没办法，也就是说，虽然经常于媒擅长于媒体跟民调。然而，连金溥聪当时候就没有办法把马英九的民调从2014开始往回拉，最后到2015，金溥聪索性就退了休。那么此时此刻的局面呢，是侯友宜又在极度低迷的情况之下。我的意思是，过去几次的获胜是本来马英九都已经在上风，所以他是顺风牌的打法，而现在呢，正好是如同于2014、15年那时候的马英九的情况。是在下风，侯友宜民调在下风，再加上民调公司有90%真的被蔡英文控制了，您认为金溥聪真的有办法吗？站在您同样是作为数十年的总编辑的情况之下，您觉得他可以有什么办法来救侯友宜呢？来，有请郭总。我觉得呢，从金溥聪的这个角度来讲，哎，侯友宜现在的跌到这个情况，就跌到要崩盘的这样一个边缘了。我们有一句广东话，广东“死马当做活马医”啊，你说有还有什么办法？那所以他就是这是一个情况。第二个的情况呢，因为没有你要不你就最后就是退场，就是选择的。那么现在死马当做活马医呢，他就要下重症，出重手，要落重药。来把他的民调给拉抬起来。那么，按照这个金溥聪，你得环顾现在蓝营的其他的这个人呢、啊，能够来帮助侯友宜拉抬的人呢，你数的真的数不出来。只有像金溥聪这样的人，其实从金溥聪自己的角度来讲，其实他也无所谓，是吧？我能不能够帮你这个救活，能不能够最后把你这个名望拉抬来讲，我尽人事，我最后一波这个能够把你拉抬起来，那就是我的能力。如果我真的都拉抬不来，那就他就说，只能说，那我就回天乏术，那我也没有办法，那这个也不是我的责任。所以呢，对于金溥聪这个事出来，我相信他也已经衡量过这个局面了。所以评估过以后，既然他愿意出来，这个时候能够出来呢，我相信有个人的这个策略方面的考量，恐怕金溥聪也有从国民党的大局方面来考量。你这个时候他不出来，谁出来呢？是不是？我再说。是，看起来郭总编的意思是，现在啊，侯友宜的嘴巴啊，是被像当时的光明顶啊，这个阴丽亭阴六侠拿了一颗天王护心丹塞到张无忌的嘴巴里面去，要把他的命给保住。看起来现在天王护心丹吃下去，看看侯友宜是不是可以挨过这一关。感谢郭总编，感谢。侯教授，谢谢。